西敏信条第8章论中保基督第3点，我们请一同来念，请主耶稣的人性如此与神性连结，就借圣灵成圣，受圣灵膏抹，没有限量，在他里面积蓄着一切的智慧和知识，不就喜欢叫一切的丰盛在他里面居住，为了使他可以既然圣洁、无恶、无玷污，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就有充分的装备，得以执行中保和保证人的职分。这职分并不是他自取的，乃是蒙父所召，父把一切的权柄和审判交在他手中，并且命令他执行。我们将时间交给詹荣弟兄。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好，我们要继续讲我们的西敏信条，耶稣为我们中保的第3点哈。上一周我们在西敏信条里面提到基督呢，如果要做罪人的中保呢，他必定是完全的人跟完全的神。如果基督如果缺少了人性或者是神性呢，他就不能就不能执行上帝拯救罪人的工作。各位，你们在念这条条文的时候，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条文每次在讲到基督用这个代名词他的时候，他一定后面都有一个括弧，一个他，另外一个他字，一个是代表神的他，一个是代表人的他。也就是从这里开始，他就把在条文里面就暗示着基督的神人二性了。那么我们上一次也提到，两性的联合呢，不会造成任何一性的变化，就是说基督的神性或者是人性呢，都不会因为联合而减弱。基督虽然虚己了，他取了人性，这不代表说他放弃了一部分或者是全部的神性，他只不过是放弃了他在天上的地位和特权而已，他使他自己谦卑，这个就是他就是说虚己的这个意涵，放弃了在天上的地位跟特权。那么我们今天就要进一步的了解基督为什么有足够的能力就是讲能力来作为我们的中保。好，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个小点。第一个小点说，具人性的耶稣受圣灵无限量的膏抹，为了得以执行中保和证人的职分。我先做一个比喻假设一个人向银行贷款1000万来买房子，那么通常在这种房贷的这种合约里面，银行通常都会要求还要一个什么保证人。那你想想看，你可以随便找这个保证人吗？银行会接受你所找的任何一位保证人吗？当然不会了。你不能随便去在街马路上随便找一个流浪汉，然后要他的身份证就来要他当做人头来做保证人。银行不会接受这样的保证人。这个保证人他必定要有充足的偿债能力。这样子呢，当这个购屋者签这个房贷合约的人没有办法，没有足够的财力去偿清还没有未付完的这个房贷的时候呢，这个保证人他才有能力承接，并且还清剩下的债务。同样的，上帝差遣他的爱子来到地上执行救赎的工作，他也必定为他的爱子做好了很周全的准备。福音书有记载这个主耶稣基督是在什么时候受洗的？受洗的时候，主耶稣基督受洗的时候有什么的预兆？就是圣灵怎么像鸽子一样怎么样降在他身上。这个就是指基督在取了有限的人性之后，他受了圣灵的膏抹。那么基督呢，就在这样子有了充分装备之后，他才开始他在地上的事工。从此基督的事工就开始了。那基督的事工第一个挑战是什么？就在旷野里面怎么样禁食40天，接受撒旦的试探。所以我们知道说，神并不是让基督降生了，然后完全没有预备就随便让他去做那个事工的。神他有他的程序，也有他的预备。对诗篇45篇第7节讲到，你喜爱公义，
恨恶罪恶，所以神就是你的神，用喜乐油膏你，胜过膏你的同伴。诗篇的这个你字，其实就是指耶稣基督的。那么喜乐油的膏抹，预表着圣灵的膏抹。上帝给基督的膏抹呢，胜过他膏抹这个其他的同伴，就是基督的其他同伴。我们知道在历史里面，圣灵有膏抹在那个君王身上，大卫也有受膏抹，先知也有圣灵的膏抹，可以说预言。但是这些的跟可以讲的是他的同伴，因为基督的同伴的膏抹都不如上帝给基督的膏抹。所以呢，约翰福音也有证明，3章34节，神所差来的就说神的话，因为神赐圣灵给他是没有限量的。这里面讲到神所差来的，就是指着基督说的，上帝赐给基督的圣灵呢，更是没有限量的。我们讲到说，人类的老祖宗亚当夏娃在行为之约上失败了，人类呢都因此承接了被约后的罪债。因此呢，基督就以保人的身份，代表人承接恩典之约，代替许多人承担上帝的律法公义的审判，支付许多人无限的这个罪债。基督一个人，就是因着这样圣灵无限量的膏抹，里面才有充满着一切的智慧跟知识，一切的丰盛都住在他里面。他是圣洁无恶无玷污的，他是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这样子的基督呢，把自己献上了，他就成为有史以来那个最完美的祭物。他的卓越性超过历世历代所有这个以色列人所献的所有的动物的这个祭的总和。他的功效呢，更是扩及上帝在这个历世历代所拣选的所有人。好，这是第一点。那我们就来看第二点，基督的职分非自取，乃天父召他执行一切权柄及审判。我刚才讲了，基督有受到无限量圣灵无限量的膏抹，有些人就会认为说，既然基督受了这么大的膏抹，当然他就没有一件事情做不到的了。那基督的工作好像就没有什么特别之处了，因为如果换了另外一个人，如果也同样受到相同分量的这个圣灵的膏抹，或许那个人也可以像基督一样完成救赎的工作。那西敏信条在这里就把我们那个注意力呢，从基督至高的尊荣拉到另外一个极端，基督极为谦卑的顺服。耶稣本有神的荣耀，他绝对是最有资格承受大祭司这个最尊荣的职位的。但是我们看希伯来书怎么讲基督的。希伯来书5章第4节到第5节，他讲到说，这大祭司的尊荣没有人自取，唯要蒙神所召，像亚伦一样。他首先就要讲，这个祭司的职分不是任何人可以来从自己举荐自己来去做的，连基督都不可以的。如此，基督也不是自取荣耀做大祭司，乃是在乎向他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的那一位。就是基督这个祭司的职位是父召他的，父给他的。基督不可以讲我来做，不可以的。基督虽然是最有资格的，但是这个大祭司的职位不是他自己要来的，乃是天父召他来做的。在这个同样的这希伯来书5章第7到第9节更说明，基督在客西马尼园的时候，他的肉体呢大声哀哭，流泪祷告。他虽然为儿子，还是从受苦学了顺从。圣灵荣耀的膏抹，却是要预备基督过一个谦卑顺服，做那些罪人最不愿意做的事情。有多少人在受到基督如此的尊荣的待遇之后，很可能就会作威作福，滥用神的大能跟权柄来辖制其他人。但是基督却率先的为我们这些被拣选的子民做好那个顺服的典范。将来我们要跟基督一起在荣耀里，但是
你要跟在基督荣耀之前，你要先走在基督的十字架的顺服的道路。尊荣以先，必有苦难。希望各位大家能够了解这一点。好，这是我们今天的心语细聊。